接下来看的是这立法院今天有来去审查这中选会这主委的被提名人张破家这人事案件，啊，有那要第一拜五来进行这同意权的投票咯。你个是真关心讲这内政部即马正在研究讲要伫这下一届总统大选的时阵要来设无在籍的这投票。对了，这件代志，这张破家有那表明了伊的态度，讲哦，即马啊，这个案啊真正要做是也够有真侪问题，伊个人是较无赞成安尼凊彩都给设出来。中选会主委被提名人张鹏啊来到立法院，已向在场立委争取支持。第八个立法院将要行使同意权投票进程，张鹏啊出席立法院来接受质询。张鹏啊早期是出身绿营，啊，即马甲国民党关系密切，政治背景依然是立委关注的焦点。啊，你现在是中国国民党联能委员会的主委嘛，哈，是不是？是，我们是以无党籍身份。我已经口头跟那边的执行长讲过了，直接就辞呈写一写。对，因为你是前辈嘛，哈。那现在换我上来哈，我更加不知道怎么质询。这个，我爸爸今天早上还特别打电话交代，他说你对别人的火力哈，只能用千分之一在张之正的身上。2021年总统大选，内政部拍算要推动无在籍投票，是引发朝野论战。中选会主委被提名人张破败立场，甲马政府无共款，伊的态度明显是较保留。我个人并不完全赞成马上进行这种不在籍投票的进行。如果是过去的选举都是非常完美的话，我想就可以进行。但是过去的选举经常被诟病，有这种作票的疑虑嘛，有一些个瑕疵的话呢，我是认为这个不可以就马上进行。外界争议真久，总统甲立委选举是毋是应该合并来举办？张鹏啊认为讲，卡数合并确实是较袂造成国家啊个社会资源的浪费，伊个人是赞成合并。不过，这个牵涉到总统任期消职一挂宪法的问题，必须来解决。张鹏啊表示，卡数当选一挂问题，拢会当伫五度选举以后来开会讨论。记者综合报道。